哦哟，中心海上面人啊，好，整个芭提雅到处都是烟花了。这边是城景，这边是海上，海上那艘船就跟烟花节一样啊，整个芭提雅到处都是烟花。这个多方位记录，两边跑，哎呦，快跑死我了！啊，看烟花中心海最好啊，这个无话可说。哎，大家好，今天是12月31号，也是新年最后一天啊。这个太混了，今天要赶好多个场子。我先来这里，吃点东西，逛个夜市，然后还要去，那个海钓公司那边，就海钓渔船那边，然后船长那边的新年聚会，然后完了以后还要再去沙滩看烟火，还有一个沙滩那边的夜市。哦，这今天实在是忙死我了，就基本上就没有空的啊。这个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在山路上开的一个夜市。他连摩天轮都搞起来了，不过好好说，这泰国这种摩天轮不敢坐，这个我觉得安全系数没有达到那个标准。我刚停完车，旋转木马，然后最夸张的是，刚才我停车的时候啊，看到另外一个在转啊，它是360度的那个，就这个叫海盗船，360在转的，这个好好说，按照泰国的这个安全系数，我真不敢坐，看着都慌，你知道吧？真的好可怕这个。这个太可怕了，它直接360度转。哦哟，它还有热气球啊！这个庙会形式比较大搞的啊，还有热气球都有的。没人坐，有人坐可以拍。它连热气球都搞起来了。摩天轮、热气球，真的这个庙会牛逼。那边还有什么超跑？哦，它还有这个东西的，这个尺度很大啊。这是我在泰国，哪怕农村的庙会，包括这里庙会，都没有像这次搞得那么专业的热气球。这个叫啥？这个很疯狂，这个很疯狂。哦，这搞得来跟我们的这种乐园一样的，方特啊，什么，这个叫什么谷啊，欢乐谷。哦呦，喷火了！对，还定期要喷点火。这个左右要快掉下来了，你不知道什么时候给你掉下来，它就给你左右晃。这个有意思哦，下来了。哎呦，屏幕上你们感觉不出来啊，现场还是有点可怕的，有点可怕。我还好，我蹦极、跳楼机，我什么都玩，跳伞我都玩。那这个对于普通人来说好像是不大扛得住。你别看这个幅度很小，这就是泰国人过年过节玩的游戏。所以很多东西啊，大家也要理解一下，它可能并不像我们国内，现在每个城市基本上有什么方特啊、欢乐谷啊，有什么游乐场，在泰国几乎没有这样的一个场所，他们只能搭出这样的一个类似于庙会这样的一个舞台，然后来玩一些游戏，包括刚才很多什么摩天轮，放在国内估计都没有人坐，对吧？但是在这里就会有很多人玩。刚才我问了很多泰国人，泰国他们说这个就是属于我们的过节嘛，这个也可以理解，可以理解。就是玩这种射气气枪啊、抓水球啊，都是比较原始的，比如打这种枪啊，很原始，但是很有意思。你看他们玩就会很有意思。然后所有的这样的夜市庙会或者说集会边上就会有这种食物区，他们就很简单，就是一边食物区一边游戏区，然后外面是室外的，就那么点东西。好，我们转战沙滩。不对，要先去钓鱼公司，然后再转战沙滩。就到了我们这个海钓公司啊，他们现在组织所有人，所有的船啊、水手啊、船长啊，都有这种抽奖活动。就是这小孩子啊，抽碟板抽的飞起，很牛逼，很牛逼，这孩子，算这里的网红了已经。115M ก็มีไหน15M โอเคสตาร์ไลท์อันนี้ไต่ทอดค่ะโอเคไต่เดียวเนี่ยถ่ายรูปถ่ายรูป
ขอบคุณค่ะ โอเคขอบคุณค่ะต่อไปไตเดียว 15M ค่ะ 15M นะ ขอบคุณค่ะ ต่อไปนะคะ ขอบคุณมากมากๆค่ะ ขอขยับไปตรงนี้นิดนึงได้ไหมคะเวลาที่ฉันขยับไปนิดนึงอยู่ตรงกลางๆแฮปปี้นิวเยียร์เนาะ โอเค ไตเดียวไป ไก่โต้ค่ะไก่โต้ โอ้17M 17M เจ็ดเองค่ะข้าวลุงดำไก่ดำค่ะไก่ดำ 9M ค่ะ 20ค่ะ20เองค่ะ反正我知道 โอเคค่ะอันนี้ใส่อันนี้อะไรคะ19 9M ค่ะ 19M อีกนะเพื่อนที่เจ็ดแต่ละ 18 18M ค่ะ 108 18เองค่ะ18เองค่ะโอเคค่ะ 这个又到了年底了，这个芭提雅又热闹了。现在的芭提雅真的没法走，路上各种车各种人啊，已经没办法行驶了啊。所以我们今天也到沙滩来凑热闹。沙滩的话，它是29、30、31有3天的这个音乐会，我已经喊不出来了，这个实在是人太多了啊。这个我们先逛一下边上的夜市，买点东西，然后我们到沙滩边，一边听着音乐会，对吧？一边享受一下美食，对吧？这里比较简单，不像国内，比如说跨年啊，会有很多的一个活动怎么样？这里基本上一些大型活动，放烟花、音乐节，然后再是夜市美食街啊，基本上就比较简单。泰国人就这么简单，对吧？搞2瓶啤酒，沙滩上一坐，基本上也就是算过节了啊。啊，这人呐，这个比烟花节人还多啊！现在，哎，这已经差不多跟烟花节一样了。反正吃的东西我就不给大家介绍了。在泰国啊，夜市啊，买来买去那么点吃的。这个我刚朋友给我打电话说，他说他要。哎呀，你会喜欢吃这种东西的啊？是不是喜欢吃尸体吗？哎，搞不懂。这个3样50铢。弟，你送俺对干菜，你送俺对干。对，送俺的来吧。菜。哦哟，喜欢吃这种东西。这个是小蛹，这个是大蛹。哦哟，这是什么蟋蟀呀？我怎么感觉蟋蟀、蟑螂，这个小蚂蚱？哎呦！真的，我跟你们说，挤都挤不进去，真的，这路上已经走不动路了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！来个这个吧。你杨妈妈我呢？你好来呀？好来，我没买，啊，继续看看有什么想吃的东西。可以啊，在泰国其实活得很简单，有点吃的，有点喝的，哎，贼开心了。这个我想吃，这个排骨那种软骨，就这个啊，这个是60铢，啊100克不是什么的啊，没听清楚。我刚才说的4种混，150铢4种混，看这混吃多少来。我们看看150铢有多少，30块钱也没多少，没疼，哎，少我2块也好，这欺负嘛，还好会说泰语，不然人家少了10泰铢。空干。哎，继续。哦哟，买个东西啊，已经这样了。哦，这个很少见了，这个是蟹壳加蟹肉，应该是面粉球吧？我问一下这个多少？嘿，安妮掏来呀？安妮掏来？安妮掏来？他是的，安妮能啊，安妮能。在。董安。哦，这人啊，原来店长。这个泰国人在抽奖啊，这个进来以后必须要有一个二维码的要 APP 注册，而且抽奖跟我没多大关系，抽中了应该不会去领吧？人太多了，这里他妈几万个人抽，你抽10个，这哪抽到呀？这是他中奖，而且他中奖了也不会在上面公示，你不公示这样读一遍谁记得住啊？啊，中路都封路了。我还是理好，那边实在是太闹腾了。我大概待了半个小时吧，把东西吃完了我就溜了，太炸了！边上泰国人啊，一个个啊玩的不要太嗨，
对吧？边上泰国人一个个都好嗨。哦，不行了，这个人多我社恐，对吧？小胖社恐，我先回家了，等到放烟火的时候，然后再溜达出来给大家拍吧。芭提雅就那么点事，对吧？烟火、音乐会、夜市，还能有啥呢？没了，对吧？就是公共节目就那么多，剩下的不就是酒吧还是酒吧？哎，哦哟，中心海上面人啊，好，整个芭提雅到处都是烟花了，这边是城景，这边是海上那艘船就跟烟花节一样，啊，整个芭提雅到处都是烟花。这个多方位记录，两边跑，哎呦，快跑死我了！啊，看烟花中心海最好啊，这个无话可说。แล้วเดี๋ยวเราดูกันนะคะว่าปล่อยจากสำหรับเดือนนี้ค่ะและแน่นอนว่าสิ่งที่ไลฟ์ของเราลูกนี้มีรออยู่ที่เพียบเลยทีเดียวไม่ว่าจะเป็นเบกกี้ศรีปัญญาสาวสาวโมเมนต์โจยี่บอยแน่นอนสล็อตแมชชีนใจกับเขาเหล่านี้เลยนะคะวันนี้พิเศษนะคะขอบคุณค่ะ อันนี้มาตื่นเต้นไม่ได้นะครับต้องขอขอบคุณผู้สนับสนุนหลักของงานเราด้วยงาน2025ระบบชิ้นใหญ่คอนเดว่าเริ่มจากเมืองพัทยาครับ ขอบคุณน้องกันนะคะสวยจังเลยอยากมาแบบว่าที่แบบคุณยอดกัน 来，各位辞旧迎新啊！我们就在这个烟火中结束我们今天的节目啊！这个也祝各位新的一年啊，这个吉祥、快乐、平安啊！看烟火了。มาม่าตอนที่ป้าแขกซื้อก็อร่อยด้วยกันมาม่าอร่อย